Flatflow 的建设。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下它的页面的一些简介，还有它的 UI 工具的一些介绍使用。OK， 首先我们从第一个，它的这个就是它的 UI 设计界面了。那第二个这个呢，钻石这个呢，就是它的一个弹出小窗口的一个设置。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展示功能。我们给它连接一下 bottom shut给它连接到这个使用。OK， 我们是搜索这个连接进来的。我们来看一下它的 OK， 我们来到 Shop List OK， 那我们再回到这边来 OK， 这边介绍。那我们进来展示一下它的。在展示之前呢，它这个需要登录。我们继续下面一个页面，这个是它的一个模板。模板就是说，我们自己可以设计一套模板之后呢，把它保存到这个模板的页面里面来。那等到下次我们在其他页面使用这个模板的时候，可以直接从这个模板仓库里面给它调出来，这样就比较快速的使用。这个是呢模板，这个是搜索，这个是它有模板，这个要会员才可以。OK， 那下一个，刚才我们点到这个的时候啊，这里是它的那个数据，这个文件夹，就是我们所有的页面都在这边管理。那再回到这边来，这个是把这边的 UI 设计这个给隐藏掉，可以直接只看这边的一些信息。我们来这个页面显示，然后这个是呢放大缩小可以放大缩小，可以比较好看一点点。这个是页面，新的页面我们可以直接创建一个页面。然后页面呢，它这里面有一些模板，这个是登录的一些模板，这个是登录的模板，这个是它的信息模板、内容模板。它这里面有一些，比如说公共的模板，比如说这个是建筑的，这个应该是 hotel 的。他说4个晚上220，这个是一些比较公用的。这个是列表的，列表上面，它这里面有商务的啊，有这个好友的啊，还有列表啊等等的。这个是设置就是个人信息的，可以比如说这个电话号码啊，它可以更改密码啊，或者说登出啊，还有它的一些数据展示啊，在这边。这个是 economy， 这个是商务用的，商务比如说购物车啊，这是购物车，然后这个是它的一些这个单件物品的内容展示，这里面就有了。然后 newcomer 刚才就是说到，刚才说到这个展示应该是可以的，就是这个我们自己设置一个它弹出来的一个小窗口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功能。这样子它就会弹出一个小窗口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小窗口在这里，我们刚才有做了一个小窗口在这里，就是它这个从最下面被弹出来了。然后我们接下来下一个，来到这里来了。这个是一个 UI， 就是你自己可以，比如说 create shop page。它会自动帮你生成一个商铺的一个页面，当然它这个只有5次的机会。OK， 那我们来这个是白天和黑夜的一个交互的一个功能。这个是页面可以变大变小，你可以，比如说页面在这里，那你页面可以把它变成一个 iPad 的状态呀，可以看到它 iPad 状态一个显示。这个是文字的一个变大变小。你把它变小了，你把它变成最大，眼睛不好的就把它变成最大的，是不是？然后这个是它一个
缩小的一个功能，就是帮你把有图片的时候，你要多少的分辨率来说，可以是正常的1就够了。OK， 然后我们回到它的这个 UI 设计页面，我们给它创建一个新的页面，设置一个 test。他说 test 有了，那我们直接使用 test 这个，我们给连接到 test 这边来，等一下看测试，然后回到 test 这边来，变成白天的，我们给它说放大一点点。OK， 那我们给它来看一下，它的这个第一个是 test， 就是一个文本，你直接从这边来文本自己填入，或者说你导入其他数据库的一些文本内容从这里面导入。然后呢，这个是 column 是一个列表，是一个排序的一个列表，它是一个从上往下，他说example 就是从上面往下的一个列表。比如说我们有一个文字，当我们再有一个文字的时候，它就排在第2个；再有一个文字的时候，它就排在第3个。这个是 row， 是从左到右的。那有一个文字的时候，它排第1个；有一个它从左到右的排进来，那它就从左到右的排到第3个。那 row 里面我们可以把它分居中，全部的中间在中间，或者说中间间隔的都一样的，就变成中间间隔的都一样的了。或者是它俩比较居中的，或者顶从头两边的。然后这个是 carton， 这个是一个框框，它限制一个框框。比如说我们把它变，比如说这样子，那我们给它里面来一个 row， 那 row 里面有它的文本，再来一个文本，再来一个文本，看到没有？我们有3个文本，2、3，还有一个它看不到了，因为这个框框它会把所有其他漏，就是超过它框框的一些数据的话，它会把它隐藏起来，就不显示了。它把所有的数据限制在这个框框里面。那它可以选择，这里面框框，它可以把所有的框框限制在这个框框里面。看一下，我们框框就限这个。比如说，我们来算一个横的，那有一个框框，有一个框框，框框里面有文字，横的，比如是它的文字，它超出来了，那我们可以把它限制在这个框框里面，那它就会自动跳到第二行这里，看到没有？在这里 expression， 它这个只有框框，或者说像自己自动排序排下来，然后它这个是限制在这个框框里面。OK， 那接下来是什么？这个 image 是图片，图片就很简单了，图片直接用的。然后这个是 button 是一个按键的功能，这里面你可以把它的所有的，比如说 cancel 变成一个取消的一个按键，取消，它就变成一个取消的按键。那我们把它边框给它弄好看一点点，说20。它就变成一个圆形的一个框框。那你当然自然颜色也可以变成红色，因为取消基本都是用红色来代替的。OK， 那现在时间9分钟，我们把它删掉。框框已经介绍完了之后，这个是 stack 就是说，
比如说你这里已经排好了，那我们再来一个 stack， 它可以在框框的任意的一个位置移动，这个是在框框的所有的任何位置在移动这个可以放任何的一个文本，可以只要在这个框框里面，因为这个框框是这个 stack 是在一个框框里面的，所以它符合这个框框的所有位置的一个条件，任何移动。下一个 car， 它这里看到没有？它这里有一些阴影的部分，看起来会有一个像卡片的一个效果。这个是 list view。list view 呢，它是一个列表的一个参数，比如说我们把它连接到我们的 Firebase 数据库里面。它这里还没有，我们给它连接一个框框。框框里面有文本。OK， 看到没有？它就会一个一个，它就会按着这个数据库里面的信息呢，一个一个把它列下来。比如说，它这个是它就会1、2、3、4这样排下来。我们给它删掉，下一个。下一个是什么？下一个是 Gray View。这个 Gray View 呢，你看到没有？它这里是一个按顺序的一个排列，就是从左到右，然后这里满了之后呢，再从这里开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。比如说我们给它增加一个框框，然后在 Gray View 这边给它连接到数据库里面 ，To Do List。那它呢，它就会从1、2、3、4就一直连下来。比如说在框框里面给它增加数据库 ，Hello World。那它这里面就是数据库里面第一个呢就会在这里，第二个就会在这里，第三个就会在这里，第四个就会一个个排序下来。